魔头盟清脆之灵梅尔利，真是个深思熟虑的选择。血族女王原初之案莉莉丝，你看见过我的小熊吗？战斗之王力天使沙利尔，眼前有无止境。恶魔的诅咒漆黑梦魇阿萨兹勒，去吧干掉他们。狼族少年漆黑之影沙木加，看你不爽来决斗吧。